晚10点带你一起来听爱车的异音夏日体检。黄金线维修小队在节目现场要直接带您来听各式各样车子的异音，并且请来多位专家现场来做诊断，这些不同的声音到底是来自底盘还是引擎，而不同的雨刷怪声音也代表坏掉程度不同，如何判断？等一下帮你整理超强攻略。另外，隔热纸有气泡，内装有怪味道，会不会伤身呢？还有炎炎夏日加个油去火烧车要怎么小心？帮你的爱车健检都在今晚10点 TVBS 地球黄金线。